哎呦我操！抓不了，抓不了。有30，有30，绝对有30。我操！妈的，直接都变成那个了，那个橄榄球了。包里拿了。准备好才切的，称了3时间，然后才开始慢慢切的，知道吗？怎么老弟还不来啊？老弟，哦，老弟来了，我看到老弟了。啊？吓你一跳啊！来，起开！我操，直接进不去了。但是基本上都有份啊，能杀进去的都有份。谁说吃不到？这些都麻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些都麻出来了，怎么又吃不到？我们过来的时候都已经被搞了。地什么？地在那里，地都没过来，地在那里，等下单独给地。不用急什么？我操，这叠罗汉，他妈这一把。不管了，香蕉一到，我操，直接像打橄榄球一样。老弟在那里，老弟都没过来，老弟看到没有？老弟在那里。来，老弟来到老弟出场了，我操，空了。我的箱子就毁了，空了。5块钱没了。明天直接撒。你能吃吗？我操，吃完了他们还是要走，直接要走。刚才单真的不来。没法呢，这些小猴子这些小猴子镶在里面，好像拿那个香蕉来洗了个澡一样，这些小猴子，我去，绝对不能让他们碰到身上。右下角小站点一下，地等下单独给地吧，没办法了。等下这个垃圾稍微拿到那边扔一下啊。好的。